印象就是普京很帅啊。对于女生来说其实很吸引人的。俄罗斯呢，战斗民族，战斗民族，战斗民族，特别猛啊，做起事儿来吧不太考虑后果，很喜欢喝酒吧，曾经的世界上的一个霸主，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是一个旧时的朋友吧，大长腿美女，神秘的宗教骑士，芭蕾舞，柴可夫斯基，苏联的红军，还有狗皮帽子，因为实在是太冷了。井井有条，然后但是同时也非常生活的很精致，谦逊，很认真，非常严谨，但是他们的传统的压力也非常大，传统跟现代的结合，民众是好人，然后政府是坏蛋。日本人排外情绪相对比较严重，有的时候会有点不友好吧。倒行逆施，我家用电器大国，像索尼，无印良品，好吃的好玩的，跟小时候被他的恐怖片吓过。想到的都是韩国的明星啊，大长今，还有人鱼小姐，各种各样的欧巴，骚长骚长的一排120多集电视剧，女同胞还挺喜欢的，整容，帅哥美女，三星集团，韩国料理还是挺好吃的，炸鸡和啤酒，泡菜，不知道韩国的化妆品很好买，黄瓜胶啊，韩国的著名化妆品。恒河，从文化角度来说还是蛮有意思的一个国家，但是我觉得实在是太危险了，不适合女性生存的一个国家。已经21世纪了，可是男女之间的不平等现象还特别严重，人口多，火车上能里外都300000人，每年向全世界输出非常非常多的人才，还有他的电影里头经常莫名其妙的就演了一半就开始唱歌跳舞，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强大，很霸道，中国的竞争对手咯，感觉那边人都倍儿有钱，很多人都想去的地方，就特别自由，想干嘛干嘛，就看起来是自由的，但是他也会受到各方面的限制，老觉得自己是国际警察，输出自己的价值观给别的国家，而不考虑其他国家是否能够承受这些制度。电影啊和电视剧特别好看，好莱坞，好莱坞，好莱坞，像一个大刀片一样，一下子把其他国家的那种本民族根性的传统文化给切断了。国如果没有办法调和它和世界上一些组织的关系的话，它最后会变成孤军独立，一个寡头就这样走向灭亡。增长得太快了，然后其他的方面有些跟不上，教育不平衡，经济发展也不平衡，空气环境不太好，空气质量很差，中国人的信仰很崩溃，我们只相信金钱，只相信人情社会。最大的优点就是集中力量办大事儿吧。有灾难发生或者有大事发生的时候，能够迅速地将整个国家拧成一股绳。最近这几年查那个公款吃喝、贪官污吏，我觉得挺好的，特别棒。在逐步从经济上走向富强，治安特别好啊，就是半夜12点还敢在街上走啊。到现在为止，没有人能够知道他以后的发展空间有多大。我觉得跟中国关系最好的是巴基斯坦吧。巴基斯坦呢？巴基斯坦吧。俄罗斯、韩国，因为他们总统阅兵的时候都来了。先排在前面的，我觉得应该是俄罗斯吧。俄罗斯还是中国的朋友？我觉得像日本，其实也可能是中国在长时间以来的一个朋友，虽然在短时间以内跟中国的这个关系不太好吧。我不希望中国称霸啊，我希望中国能成为领导，并不是说我要说要来控制你，而是说我们，我是一个领导，然后我带领着大家，说我去克服一个难关，或者说我去冲破一种障碍。我觉得中国向来就不是一个想要成为霸主地位的那种国家，大家还是想要过自己的，过得幸福安逸就好。我不希望中国称霸，称霸的话，我觉得还是不好的，容易引起众怒。我个人是希望他越来越强大，但是不要
像某些国家那样称霸。